你好，主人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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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主人，这箱子居然叫你主人！是小迪迦、小赛罗、小梦、小艾玛，现在都是我的宠物啦！奥特曼宠物这么厉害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很简单，事情的经过是这样子的。奥特曼终于被我抓住了吧，咻！喂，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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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来救你们了，救我们，太好了。可是琪琪，我们赤手空拳的怎么救奥特曼呀？谁说我们赤手空拳呢？我们有奥特曼呀。奥特曼，奥特曼，对呀，就是奥特曼，就奥特曼，是行得通吗？当然行得通啊，既然行得通，那你赶紧找个奥特曼救被困的小迪迦呀。哎，快救救我呀。没问题，包在琪琪身上，迪迦的岳父就能救迪迦呀。啊，迪迦还有岳父？谁是迪迦的岳父呀？我找出来你们就知道了。欧布奥特曼，特利迦奥特曼。哎，找到了，能救迪迦的就是他的岳父初代奥特曼啊。抛开宿命缠绕，画一条轨道，伴我逍遥去走一走。向外和梦想比山高，攀山腰，一生经历有火。迪迦的岳父居然是初代啊。长见识了，长见识了。我又自由了。主人，以后让我跟着你吧。你要当我的奥特曼宠物？答应他，答应他。以后你就跟着我。你们赶紧救救我呀！赛罗奥特曼，赛罗奥特曼，哪个奥特曼能救赛罗来着？当然是他的亲人啦。亲人？赛罗奥特曼的亲人那么多。对呀，你说的是谁呀？我的主人知道啊。啊，我知道了，赛罗被关进异次元。就是他的师父雷欧救了他。山外还有山比山高，半山腰，一生经历有黄树少，人外还有人忘不掉，你怀抱夜夜都是魂牵梦绕，爱恨情仇都付。主人，主人啊，让我也跟着你吧。什么？赛罗也要认你当主人？好让人羡慕，好让人嫉妒，好让人恨呐！哎呀，我也没办法呀。喂喂喂！你们谁要是把我救出去了，我就认谁当主人。我呀！什么？我来救你了？哼，谁能救他还不一定呢。西卡尼，你能救出小梦吗？啊，不对！嘿嘿，还是看我的吧。无所不能的奥王，快救出小梦！什么？也不对，那就该我了。该你了，那你再思行吧。哎，不对，看我的吧。罗索，你可以救小梦吗？杰德，你可以救小梦吗？布罗，你可以救小梦吗？那你呢，银河奥特曼？奇了怪了，怎么都不对呀？肯定都不对呀，因为小梦被冰冻了，给他解冻的应该是赛文奥特曼呀。抛开宿命缠绕，画一条轨道，伴我逍遥去走一走。山外和梦想比山高，攀山腰，一生经历有黄树少，人外。戴拿奥特曼，你们是让哪个奥特曼救出来的呀？知道这些奥特曼叫什么吗？奥特曼？你说这些是奥特曼？对呀，你们不是都说自己是奥特曼小神童吗？对呀，我就是奥特曼小神童啊。没错，奥特曼小神童就是我。我才是。光说没用，你们两个谁能把这新的魔奥都认出来，谁就是小神童。好，那你就来考考我们。不义，我要用实力打败他。好，
我先来给你们看第一个，这是哪个奥特曼啊？咦，长得这么大眼睛，怎么可能是奥特曼？怎么看都是猪八戒吧？这你不知道了吧？他一定是给七个奥特曼跳过舞的哈努曼奥特曼。啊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嘿嘿，回答。红色的皮肤，看起来这应该是光着脖的奥特曼吧？没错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不知道啊。那你呢？有大条条，应该比我还长高吧？那他是谁呢？不知道。就你们这儿还说自己是奥特曼小神童？怎么连图片上泰罗的师傅都不认识？泰罗奥特曼的师傅？对呀，泰罗的斯特修姆射线就是他传授的。什么？泰罗是跟他学的？那这个奥特曼是谁呀？我承认，我也不认识他。那你们还敢说自己是奥特曼小神童吗？当然敢了。对，我也敢。我们只是这一个奥特曼不认识。好啊，我再给你们一次机会，你们谁认识这个奥特曼？这也太简单了。就是他，不就是夏芽变身有洁癖的塞亚斯奥特曼吗？你也认为这是塞亚斯奥特曼？对呀，他就是塞亚斯奥特曼呀。小小说的对，你觉得有什么问题吗？肯定有问题啊，你们两个都错了。他不是塞亚斯奥特曼，不是塞亚斯，不可能吧？他怎么可能不是塞亚斯呢？人家塞亚斯的脸是红的，他的脸可是黑的。可是他长得确实是塞亚斯的样子呀。长得确实一样，但是啊，他是塞亚斯的复制品，他叫夏德奥特曼。什么？夏德奥特曼？怎么这么奇怪的名字呀？你们俩没听说过吧？哼，你们以后可别再说自己是奥特曼小神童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们还是叫我奥特曼小神童吧。不可能哟，还不服气？那就再给你们看一个冷门奥，让你们心服口服。见过他吗？这个奥特曼穿着披风，不会也是光着脖的领导吧？而且他的头上有跟奥特一样大牛角，不会跟奥布有关系吧？没错，你们知道他是谁了吗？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。我告诉你们俩，可是奥夫的亲哥哥。什么？奥夫？